好，欢迎收看景阳春学做潍坊菜，我是乔雅。今天我们依然请到的是中国鲁菜特级烹饪大师谭东升谭老师，来教大家一起学做最正宗最地道的老潍坊菜。有请谭老师。谭东升1947年出生，是山东省潍坊市人，现任潍坊清河园餐饮有限公司餐饮总监，是中国烹饪大师，中国鲁菜特级烹饪大师，山东省烹饪协会常务理事，山东省烹饪技术委员会顾问，潍坊市饭店和烹饪协会顾问，荣获过中华金厨奖。谭老师你好。主持人你好，观众朋友们大家好。哎，谭老师啊，今天您首先教大家一道什么样的菜呢？这个春天的这个香椿叶下来了，我们今天做的迎春的菜肴啊，是我们这个在做菜当中啊，这个香椿要买些椿头，椿头，做一些菜叫迎春菜啊，叫椿头。说今天我们做一个椿头拌大虾，椿头拌大虾，将虾煮熟，去的皮，那个虾肉啊，把这个香椿呢，把烫一烫，然后拌出的菜肴来，非常清气，很适应春季的菜肴，春意盎然的道菜啊。对对对对。椿头拌大虾，主料香椿大虾。调料姜末醋盐味精香油。咱首先第一步是将香椒洗净啊，再洗好的香椒了啊，洗好以后用开水把烫一烫啊，用开水焯一下。这个香椿现在这个香椿比较的那个香椿芽真是哈，味儿比较浓，味儿比较浓。首先第一步是把香椿焯一下。对这个必须开锅的是啊，滚烫的水，顶沸的水，顶沸的水，下去呢，一烫就可，这个不能时间长了啊，开头烫，然后你放入，打一个盖儿，这就好了，放头了，这样就可以，不用再你看等水开了，这个水质也比较比较更绿了，只要过一下水，再过一下凉水，对，是这个香椿啊，这个香椿现在已经出来了，对。咱这道菜就用这个香椿这种特殊的这种香味儿哈，别的没有的，再拌以这个大虾的这个鲜味儿啊，就是。大虾的营养，大虾的鲜味儿啊。这这个香椿啊，焯水以后，得拿净水分。一定要把水分。然后你把这个根把切去了。把这个香椿这个根儿去除。现在是有点冷哈。现在这个香椿这个香椿特殊这种香味儿已经出来了。对。这切的时候不要太长了啊，切成这么短是吧？一公分。切成一公分左右的这个寸段。这一切这香椿味特别的浓啊。出来了啊。而且这个香椿经过这个焯之后呢，这个香椿这个颜色更加的碧绿了。这个处理好的这个熟大虾肉啊，片成薄片。这个大虾片一下，这是提前煮好的，把皮剥去。对。然后这个大虾也是片片儿。反正咱做学这个菜当中啊，咱很多东西都是片啊，不是之前那种切。切就容易碎啊，它这样片就很。看看着片儿很整匀，很均匀。感觉这个片呢，感觉挺专业的，感觉切的感觉笨重了不少。这个片好下以后啊，加入调味品姜末。姜末。哎，这是姜末啊。呛菜。这是咸盐。拌菜。这是拌菜。拌菜。这是咸盐。咸盐。这是味精。味精。来点醋。来点醋，因为咱是拌菜。对。醋。香油。香油。然后拌匀，就可以了，也非常简单。这道菜非常简单，就是之前呢，需要把这个大虾给那个煮熟它，把这个皮剥去，然后把这个香椿芽呢，用开水焯一下，要这个开水呢要用鼎沸的开水，然后过一下水，马上捞出。我吃这个香椿芽的绿色啊，新鲜。对，如果时间长了，这个香椿的颜色，这个色泽上会是。失色不少。然后这个虾在这个香椿这个绿色中就是衬托的这个格外的艳丽。这道菜就运用这个香椿芽特殊的这个香味儿哈，跟这个大虾。这个菜上的有些又是水质比较艳丽这个色泽非常艳丽，这个口味儿比较清香。
而且很有季节性改变、嗯、啊，像春天的香椿酿，哎，比较清香。嗯嗯。制作步骤：一、香椿洗净焯水，焯完之后放在凉水中过凉。二、香椿攥进水分，去掉根把，切成寸短。三、虾肉片成薄片。四、将切好的主料放入盆中，加入姜末、醋、盐、味精、香油，搅拌均匀，装盘即可。今天这道香椿拌大虾，您看这道春意盎然的菜，您学的怎么样了呢？您也赶紧去学习一下吧。